在2023年10月27日，果敢同盟军及其联军发动了代号为 10.27 军事行动的大规模军事行动，成功夺回了曾经失去的故土，并扩大了控制区，总面积超过 1.1 万平方公里，控制区人口也超过几十万，达到了历史最高水平。这场战争的胜利不仅让果敢同盟军重获历史辖区，还占领了大片新控制区，标志着果敢历史的重大转折点。战后，果敢同盟军在控制区内实施了一系列新政策，旨在以人民的利益为衡量和评判标准。这些政策有利有弊，既带来了发展的机遇，也面临着挑战。通过回顾这些政策的实施效果，我们可以更全面地了解果敢同盟军如何在战后的新形势下平衡发展与民生之间的关系。今天我们来讲一讲果敢同盟军的黑与白，讨论一下同盟军今后的发展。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欢迎大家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哦。1. 继承民族传统。在清明节期间，2024年4月4日上午，果敢同盟军先去了红岩烈士陵园，祭奠14年来为了缅甸善邦第一特区的民族解放事业牺牲的烈士。仪式举办规格较高，同盟军党、政、军等领导人都参加了，现场参加部队和群众超过1000人。同盟军高层在红岩烈士陵园纪念完马不停蹄。2024年4月5日，果敢同盟军又去了新建的杨龙寨烈士陵园，祭奠在 10.27 军事行动中牺牲的人员。此占用了71天的时间，把萨尔温江上游两岸的缅军打垮，收复果敢、蒙古2个历史辖区，新占领了木邦和贵盖大部分地区。为了整个军事行动的胜利，烈士们付出了自己的生命。缅甸只有汉族和受到汉族文化影响的民族才会过清明节，追忆逝去的家人、英烈、祖先等，寄托一个民族对逝者的哀思，更是激励活着的人继承先辈遗志，好好学习、工作、生活，并且守护好自己的家园。缅甸果敢族就是汉族，同盟军对汉民族文化还是较好的继承下来。2. 伤员的苦衷。果敢同盟军取得了缅甸善邦第一特区的领导权，对战争中受伤的伤员有所照顾和关怀，但是做得远远不够。战前招兵的时候，按家庭成员数量比例征召，招兵时说得挺好，当了果敢同盟军能飞黄腾达，出人头地，家里遇到了困难事情，有组织和单位帮助处理和解决，保证没有后顾之忧。伤员在网上诉说，果敢同盟军战士在战斗中失去了一只脚，成为了丧失劳动能力的残疾人。部队帮助治疗后，给了一点伤残补助金，伤员家里也给了适当的照顾。但是面对伤员家里的日常开销和兄弟一年4-5千人民币的学费，仅是学校减免学费，但学杂费和生活费还是要自己掏，伤员家庭无法承担。这种情况在果敢同盟军辖区内应该不是个例，每月200元人民币伤残津贴以及逢年过节发的大米和食用油，对伤员家庭生活能起到辅助作用，但是不能从根本上解决问题。伤员家庭丧失一个主要劳动力，并转变为一个家庭的负担，伤员心里郁闷得不到排解，产生了战争后遗症。果敢同盟军应帮助这些伤残军人重新走入社会，在市、县、乡、村4级治理体系中建立基层公益岗位，让他们的收入能满足日常生活需求。不能打仗时候用人家，打完仗胜利后对伤员们漠不关心了。3. 集团利益至上。同盟军占领果敢老街时后进行大整治工作，对违章建筑和果敢4大家族遗留标志建筑进行拆除，绝大多数人也是能理解的，毕竟一朝天子一朝臣，旧的不去，新的不来。问题是果敢光复了好几个月了，恢复供电和网络一直没有成功，欠北国南方电网公司的5000万元电费不知道何时能解决，如果是钱的问题，能不能分期分批的偿还？同盟军作为执政者出大头，第一特区百姓适当的再分摊点。如果是配合打击电诈问题，
果敢同盟军能不能拿出更大的诚意，该抓捕的抓捕，该遣返的遣返，彻底跟电诈分子们划清界限呢？果敢同盟军因为来快钱的道路不多，开始与民争利，涉及货物进口以及生活物资，如粮食、猪肉、家禽等低价进口进来，冲击果敢当地农民和养殖者的积极性。果敢当地农业的小农生产模式是不可能击败邻国工厂化的规模种植基地和养殖场。前果敢同盟军战士说，希望果敢同盟军能提高关税，对于日常生活用品，果敢当地有的要征高税收，工业品果敢生产不了的低关税。果敢同盟军参与到修建公路、水库、矿场等大型基建项目中去，不要参与果敢百姓日常生活的经济产业中，给果敢当地老百姓留条活路。此话虽然有情绪，但是也反映出果敢一定的问题。希望果敢同盟军要轻徭薄赋，减轻老百姓的压力。卫生费和营业税虽然降低为过去一半，但还是有点高。战后果敢百废待兴，百姓没有收入，生活还是很困难的。各种费用高了，百姓负担不起。果敢同盟军对当地征收的赋税较高，说明战事依然没有完全稳定，扩军备战需要大量的金钱才能满足。另一方面，果敢同盟军没有大面积参与电信诈骗产业，如果有，就不会使劲挖当地百姓的钱袋子。从长远角度来说，果敢同盟军及其联军发动 10.27 军事行动以来，虽然取得了辉煌的战绩，也夺得了大片控制区，部队实力也是得到了增强，只是万里长征的第一步，后面还有许多艰难险阻的道路要走。能不能克服军阀作风，不去任人唯亲，把大众利益放在第一地位，才会让自己的路越走越长远。如今的果敢同盟军控制了近 1.1 万多平方公里的土地，需要人员守卫和建设，在腊戌前线与缅军继续对峙，时不时的双方还有武装摩擦。同时，缅北民地武装组织的克钦独立军和北掸邦军还觊觎同盟军的胜利果实，时不时的兴风作浪和制造武装冲突。果敢同盟军都进行了坚决的回应，让各路敌人不敢轻举妄动。其实在 10.27 军事行动中，果敢同盟军也付出了较大的伤亡。彭德仁的报告说，经过71天的激烈战斗，我们以100余名战士的牺牲为代价，赢得了伟大的胜利，成功将政变武装人员驱逐出果敢境内，实现了第一特区政权和历史辖区的全面光复。实际上，牺牲的人员远远超过100多人。根据同盟军新建的烈士陵园的墓坑看，最少也要几百人。从同盟军新建烈士陵园中看到，通常按战场死伤比例为1:6计算可知，同盟军受伤的人员应该超过1000人。果敢同盟军战前总兵力约在5000人，经过 10.27 军事行动后，保守估计伤亡率约占总员额的 20% 至 30%。为保证部队持续战斗力发挥和完成任务的能力，各部队对新兵补充是非常渴求的，甚至可以说是急迫的。果敢同盟军最高领导机关军事委员会实际上是洞悉需求的，招募新兵和补充各部队战斗力正在行动中。果敢同盟军已经开始大量招募缅甸各族年轻男女，以及有专业军事技能和知识的急需人才，保证了部队有源源不断的生力军加入到队伍里。有了新的兵员，为了保证新兵具有合格的军事和政治素养，同盟军司令部对1500余名新兵展开了为期近4个月集中训练，时间是从2023年12月6日起到4月2日结束。新兵的军事技能得到了提高，具备了军人基本的纪律性，一切行动听指挥。4月3日，在结业典礼上，对其中优秀的教员和新兵进行了表彰和鼓励。果敢同盟军司令部211旅、311旅、511旅、611旅都派遣了领导参加此次新兵集训结业典礼，看看各部队的新兵训练成果。典礼结束后，把各部队的人员带回各家，把集训队中学到的成果和收获用到实际工作中去。1.
果敢同盟军从哪里征集新兵？缅甸善邦第一特区果敢同盟军的控制区为主，分为4个县，分别是果敢县、木邦县、贵盖县、蒙古县，从这4个县的人口征集新兵为主。在缅甸善邦第4特区、勐拉各同盟军军属村，以及缅甸其他武装组织和个人的加入，还有海外同情和支持果敢同盟军的人士加入，这些人为辅。2. 果敢同盟军征兵有哪些要求？第一，家庭为独生子女的不被征兵，给家里留个延续香火，家里老人和生活能得到照顾。第二，同盟军军属和烈属家庭不征兵，但是家里子女较多，满5个孩子，家里要抽走2个去当兵。第三，征兵按行政机构管理职责来，从各县、各区、各乡行政区划来。战前和战时不是这样，同盟军各部队在哪个地盘上，就在当地征兵，谁征得多谁有本事。现在后方稳定了，不能这么做了，要统一征兵，领导机关统一调配。第四，对征兵工作进行拨乱反正的调整。对战时强制征兵时达不到征兵要求和年龄的，在出具村庄书面证明的可以退兵，这个是不是绝对的，只能是相对的。3. 通过新兵集训发现了什么？果敢同盟军经过发展，总兵力超过10000人，各部队总兵力得到了增加。但是新建作战旅级编制711旅并没有在报道里，该旅要么没建设完成，要么同盟军刻意保持实力，作为一支骑兵出现在战场上。果敢同盟军技术兵种并没有出现在集训队，因为专业性、保密性、技术性等要求并没有对外展示。831无人机作战大队、911特种大队、炮兵部队等都是果敢同盟军的精锐，在战斗中能起到出奇制胜的作用。果敢同盟军在1500余名新兵加入后，部队整体实力将得到加强，在缅北已经跻身大型民族地方武装组织。谦虚地说，保证自身权益没啥问题；狂妄地说，傲视缅北群雄也有一定的资本。敢问路在何方？路在脚下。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欢迎大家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点赞评论哦，再会。